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微笑。小时候的梦我知道，不要哭，让萤火虫摆在每我感觉啥意思都没有，我直接坠进去。后面很沉了。Hello， 我是蛋糕师小贤贤。我今天在网上学了一个新型的折飞机的办法，就是这种小飞机。然后我又做了一个这种超大版的大飞机，不知道它能不能飞起来。今天也是我第一次做，看看它能飞多远吧。要是能飞起来的话，看是这个飞得远还是这个飞得远。我们上楼吧。我对象已经在下边等着了，因为我家是比较低，所以我再上高一点。这个飞机有点大。那我们就来先试验这个小的吧，看看它能飞多远。块儿，还要接着吗？你等会儿去找它。哎，终于飞了，终于飞了！我以为它不会飞呢。我天，它太小了，丢了，找不到了，去哪儿了？被人家窗户里了。好吧，第一个小的丢了，开始实验第二个大的。这个应该不会那么容易丢了吧？是不是因为今天有风啊？找到了，掉地上了，估计是因为今天风大。然后我们开始实验这个超大号的，看好了，我要扔了。超大号的实验一下。嘿，好啊！这个飞机长得就比老式的飞机好看。哎，又不见了，去哪儿了？烟囱上？那我就下去找找吧。不是吧？这么尴尬的位置吗？飞丢了一个大的，我现在要下去找它了。这个纸飞机折的比普通的要简单一点，而且要更好玩一些。你们也可以试一下，但是一定要记得，你们那个扔丢的飞机一定要找回来，然后拿回家自己解决掉。这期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